我叫徐正公 ，Andrew 徐，我是加拿大中国专业人士协会，理事和秘书长。刚才是我听了那个 James 律师讲的话呢，我还挺有启发，因为我是想到有这个情况了，因为现在我们讲任何一个呢，从出发点的时候呢，我们把握住，就是现在我们感觉到是犯罪比较多啊。可是我们还没有数据来支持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第一步可能先要进行一个要了解摸底，这些犯罪是普遍的还是有个性的，因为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才能采取相应的措施。比如我们现在是发现啊，有数据证明我们这个区特别华人比较多的区有好多犯罪的行为，而且他们是针对华人的，因为中国人是做生意的多，开超市啦，还有商场，那么就引起了有些人来打劫。那么不管是本身就是华人或者是其他的，那么根据这个情况，我们可以提供相应的措施跟那个执法部门警察。另外就是说在犯罪的时候呢，并不是说人家是其他主义，他们针对华人，有些情况的话呢，因为我也看戏，本身可能是对方也是华人，因为华人也有那是害群之马，对，有的是仇杀。那么针对这个情况，那么我们就是说，在华人之间，我们也要做一个是防范，就是尽量就不引起一些人家来打击，采取措施。另一方面也要法治教育，因为我们有些华人的话呢，也是脑子一热。啊，输了钱了，然后就大家是来个你死我活，这样的话呢，也是一种造成的是犯罪的行为了。那么就是说，总的来说，我想可能要先做点功课，把这些情况背景我们要掌握住，然后呢，按照这个情况来处理。一个就是普遍性的，普遍性某个地区犯罪率增加了很多。那么是不是警察防范不及时，或者是由于什么什么情况引起了是社会震荡，有些人们就好像无法生活，种种原因来盗窃了，都有这个情况。那么另外一个特殊性，特别是如果是他明显的是针对华人，华人比较老实，华人有钱，那么这个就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我们应该叫执法部门采取措施。也请议员对这方面的话，要我们给他禁言。好，这是我是简单讲一讲自己想法。